另外，这个民间款是上新的现场画面，来关心行政院院长苏贞昌和交通部部长林佳龙，下早嘛来视察交通的准备情形，先来到高公局，再来过来到桃园机场，嘛来关心到武汉即马引起到肺炎疫情，咱的防疫情形，嘛接受媒体访问，赶紧来关心。武汉肺炎有向外扩散趋势，日本、韩国、泰国都已经有确诊境外移入的病例，所以我们为了国人健康，严格把关，所以已经做好相关因应准备，并且严格执行各种防疫必要措施。我们也呼吁国人同胞，如果你有任何症状，务必最快的时间戴口罩就医，并说明你的旅游史，并且呼吁国人同胞，春节期间固然到处玩，台湾很多地方很好玩，如果出国，尽量避免到高风险地区，以保护自己的健康，也不必增加国人的负担。希望大家过年新春快乐，一切平安幸福。372天前，也就是1年1个礼拜前，我就任的第一天，就到我们桃园国际机场海关，要求所有的同仁，为了防治非洲猪瘟病毒入侵，要严格把关。1年过去了，我非常感谢，是我们中央14个部会，大家通力合作，地方政府全力支持配合，才能有看到非洲猪瘟病毒大肆扩散，中国周边11个国家都沦陷后，台湾到今天还守住，这很不简单。但到现在守住，我们还是要继续加油，才能继续有肉可以吃。所以，请今天来，特别的是来感谢过去1年多来大家的辛苦，国人的配合，也借这个机会，特别要拜托国人同胞，大家务必继续配合，也特别谢谢团队同仁的努力，并要求团队同仁绝对不能松懈，继续严格把关。在蔡总统的领导下，我们行政团队为福国利民尽心尽力，也因为让民众感觉有政府会做事，所以从蔡总统高的得票连任就可以看出，我们被国人同胞肯定。国人同胞给我们这么肯定，我们感到非常的感谢，也感到我们的努力有被看见。所以我感谢所有团队的成员，我们在国人同胞高度肯定下，越高的选票也是越重的责任，务必更大的努力。那行政团队要因应国际变动快速的局势，跟人民不断的要求下，我们随时检讨政策人事，就是要接地气，反映民意，做到最好。谢谢。